歡迎來到新興消息頻道，請訂閱頻道，所以大家不要錯過當天最熱門的新聞。我們今天的時事通訊包括以下內容：有一種差距叫馮紹峰與趙麗穎離婚4年後才懂何為因果循環。在娛樂圈的璀璨星途中，每一段明星的婚姻故事都如同獨特的星系，散發着各異的光芒，吸引着大眾的目光與探究。今日我們將深入剖析馮紹峰與趙麗穎這對曾經的明星夫妻，他們的愛情軌跡、婚姻歷程以及離婚後的種種境遇，宛如一部情節跌宕起伏的情感大戲，其中蘊含的人生哲理與社會現象值得我們細細品味。馮紹峰，這位在娛樂圈中自帶一種貴公子氣質的男星，近期卻因戀情風波再次成為輿論的焦點。他的新戀情一經曝光，網絡上便掀起了軒然大波，網友們的熱議如潮水般湧來。而此次焦點除了集中在他新女友那疑似名媛培訓的背景之上，更多的目光則被牽引到他與前妻趙麗穎如今截然不同的境遇對比之中。遙想當年，馮紹峰與趙麗穎曾被視作金童玉女，他們的結合在娛樂圈中也曾引起不小的轟動。然而時光流轉，如今二人卻已分道揚鑣，各自踏上了截然不同的命運之路。馮紹峰新戀情的傳聞猶如一顆投入平靜湖面的石子，激起層層漣漪。儘管他與女方都極力否認那些關於名媛培訓班的種種說法，但這一連串的緋聞卻像是一團迷霧，將馮紹峰籠罩其中，使他陷入了一種奇特的女友怪圈。仿佛命運的捉弄，他總是與各路女性的爭議話題緊密相連，那些緋聞如同纏繞不清的絲線，讓他在公眾眼中的形象逐漸變得複雜而模糊。每一次緋聞的傳出，都像是在他原本光潔的星途上劃下一道淺淺的痕跡，雖不至於使其星途黯淡無光，但卻也讓他的形象多了幾分斑駁陸離。反觀趙麗穎，她正站在榮耀的領獎台上，那手中緊握着的飛天獎杯在燈光的映照下閃爍着耀眼的光芒，如同她此刻璀璨的星途。她的眼中淚光閃爍，那是激動與感慨交織的淚水，是對自己一路走來艱辛歷程的深情回望。如今的她，事業如日中天，一部部佳作的推出讓她在觀眾心中的地位愈發穩固，成為了娛樂圈中當之無愧的一線女星。她與馮紹峰之間的這種鮮明對比，就像是白天與黑夜的反差，強烈而引人注目。回首往昔，馮紹峰與趙麗穎的相識相戀頗具戲劇性。他們因戲結緣，在女兒國那充滿奇幻與浪漫的拍攝片場，兩人初次相遇。彼時，或許是戲中的情感互動悄然蔓延到了戲外，他們之間開始有了一種微妙的情感紐帶。而後在《知否》的拍攝過程中，這種情感進一步升溫。他們在劇中飾演夫妻，那細膩的情感演繹仿佛是他們真實情感的預演。從最初的相識，到逐漸熟悉彼此的一顰一笑，再到情感的悄然滋長，一切都顯得那麼自然而又充滿了意外。他們就這樣在戲裡戲外的情感交織中，一路走到了官宣結婚的那一刻。然而，這段先上車後補票的婚姻，在娛樂圈這個看似包容萬象的環境裡，卻引發了諸多爭議。趙麗穎的粉絲們心中多有不甘，在他們眼中，馮紹峰那浪子般的形象與趙麗穎一路拼搏而來的勵志形象簡直是格格不入，就像是一幅和諧的畫卷中突然闖入了一抹突兀的色彩，破壞了原本的美感。婚後的生活並未如人們所期待的那般順遂美滿。不久之後，馮紹峰便傳出了出軌女網紅的緋聞。那一瞬間，娛樂圈的八卦新聞如同狂風般席捲而來，各種猜測、議論充斥着網絡的每一個角落。雖然真相始終如同迷霧中的幻影，撲朔迷離，讓人難以捉摸，
但這一緋聞無疑給他們原本就略顯脆弱的婚姻關係蒙上了一層厚重的陰影。在這場緋聞風波中，趙麗穎展現出了令人欽佩的冷靜與克制。她沒有像許多遭遇此類情況的女性那般，選擇在社交媒體上大發脾氣，或是極力為自己辯解。她只是默默地保持着沉默，那平靜的面容下仿佛隱藏着一顆堅強而獨立的心。她以一種無聲的方式應對着這場突如其來的風暴，仿佛在告訴世人，她有着自己的堅守與尊嚴，不會輕易被外界的風波所動搖。時間來到2021年，這段短暫而又充滿波折的婚姻終究還是走到了盡頭。二人宣告離婚的消息如同一聲驚雷，在娛樂圈中炸開了鍋。離婚後的馮紹峰表面上似乎並未受到太大的影響，依舊活躍在娛樂圈的舞台上。他頻繁地穿梭於各個電影拍攝現場，在鏡頭前盡情地展現着自己的演技。他也登上各種綜藝節目的舞台，試圖以綜藝感來重新贏得觀眾的喜愛。他的身影依舊頻繁地出現在大眾的視野中，看似依舊風光無限。然而，若仔細觀察，卻能發現一些微妙的變化。他的作品雖然數量不少，但卻缺乏那種能夠真正打動人心、引起廣泛關注的爆款之作。他在娛樂圈中的影響力似乎在不知不覺中開始有了些許的下滑，那種曾經的高光時刻漸漸變得有些遙遠。而近期他的新戀情傳聞更是讓他陷入了輿論的漩渦。據說他的新女友與黃曉明前女友葉柯有着諸多相似之處，他們常常出入那些高端奢華的場所，仿佛那些地方才是他們的主場。他們對名牌有着一種近乎痴迷的熱愛，身上穿戴的每一件物品都像是在彰顯着自己的身份與品味。他們熱衷於在社交媒體上秀身材，那一張張精心拍攝的照片，或是在健身房中展示自己的完美曲線，或是在旅行途中擺出各種迷人的姿勢，似乎在向世界宣告自己的魅力。而他們的長相雖不能說毫無特色，但卻也屬於那種看過之後難以在腦海中留下深刻印象的類型。這一系列的相似之處，讓網友們不禁戲謔男明星們的審美似乎趨於一致，而名媛培訓班這一話題也再度成為大眾熱議的焦點。儘管馮紹峰與女方都矢口否認，但他那玩咖的形象卻像是一顆種子，在公眾的心中悄然生根發芽，逐漸深入人心。相較於馮紹峰在娛樂圈中的起起落落，趙麗穎的成名之路則充滿了艱辛與坎坷，宛如一條布滿荊棘的攀登之路。她並非科班出身，在娛樂圈這個競爭激烈、講究出身背景的世界裡，她就像是一個孤獨的行者，無依無靠，只能憑借自己的一腔熱血和頑強毅力，從最底層的小角色開始，一步一個腳印的艱難前行。早年的他因為形象土氣以及直性子的性格特點，遭受了不少來自網友的嘲諷與攻擊。那些惡意的言論如同鋒利的箭矢，一次次刺痛着他的心。甚至有一段時間，網絡上還掀起了一場趙麗穎滾出娛樂圈的網絡暴力風波。在那段黑暗的日子裡，他仿佛置身於狂風暴雨之中，獨自承受着巨大的壓力。但趙麗穎並未被這些挫折與磨難所打倒，相反，她像是一顆被巨石壓迫下的種子，越是艱難困苦，越是努力地汲取養分，頑強生長。她開始更加刻苦地鑽研演技，如同一位虔誠的學者，日夜沉浸在劇本的世界裡。她仔細地分析每一個角色的性格特點、情感脈絡以及行為動機，試圖從每一個細微之處找到塑造角色的靈感。他不放過任何一個學習提升的機會，無論是向資深的前輩請教，還是在拍攝現場默默地觀察學習，他都全身心地投入其中。終於，他迎來了自己演藝生涯中的一個重要轉折點，在新《還珠格格》中飾演巧兒這一角色。
起初，瓊瑤對他並不看好，認為他那過於可愛的形象與喬兒所應具備的溫婉與智慧有所不符。然而，趙麗穎並沒有因為瓊瑤的否定而放棄，她像是一位執着的探險家，深入到喬兒這個角色的內心深處。她反覆地研讀劇本，在每一個台詞、每一個動作、每一個表情上都進行了精心的設計與打磨。她憑借着自己對角色獨特而深刻的理解，勇敢地向瓊瑤闡述自己的想法與見解。她的眼神中閃爍着堅定的光芒，那是對角色的熱愛與執着。或許是被她的真誠與努力所打動，瓊瑤最終同意讓她出演晴兒。而趙麗穎也沒有辜負這份信任，她在劇中的精彩表現如同夜空中綻放的煙花，瞬間吸引了觀眾的目光。她將晴兒的溫婉、聰慧、善良展現得淋漓盡致，讓這個角色仿佛從劇本中走出來，鮮活地呈現在觀眾眼前。她也因此憑借這一角色一鳴驚人，開始在娛樂圈中嶄露頭角。此後，她的演藝事業如同開了掛一般，一路高歌猛進。《陸貞傳奇》中，她飾演的陸貞堅韌不拔，聰明伶俐。在那充滿宮廷鬥爭與權謀算計的世界裡，陸貞從一個小小的宮女逐漸成長為一代女香。趙麗穎通過細膩的表演，將陸貞在面對困難時的不屈不撓，在面對愛情時的深情與無奈，以及在面對權力誘惑時的堅守與抉擇，都完美地呈現了出來。觀眾們仿佛跟隨陸貞的腳步，一同經歷了她的喜怒哀樂，見證了她的成長與蛻變。《姍姍來了》裡，她又化身為那個單純可愛、天真無邪的姍姍。她那標誌性的包子臉，配上甜美的笑容，仿佛是一顆甜蜜的糖果，讓觀眾們感受到了無盡的溫暖與甜蜜。她將姍姍在愛情中的懵懂，在工作中的努力，以及在生活中的樂觀都演繹得恰到好處，讓這個角色成為了眾多觀眾心中的白月光。而花千骨更是將她的事業推向了一個新的高峰。在這部劇中，她飾演的花千骨從一個天真無邪的少女，逐漸變成了令人敬畏的妖神。她在劇中的形象多變，情感複雜，從最初的純真善良，到後來因愛生恨的絕望與瘋狂，趙麗穎將花千骨的每一個情感層次都刻畫得入木三分。她的表演讓觀眾們仿佛置身於那個奇幻的仙俠世界中，與花千骨一同經歷了一場驚心動魄的愛恨情仇之旅。這些熱門劇集的相繼播出，讓她迅速走紅，成為了新一代的收視女王。她的名字也成為了收視率的保障，只要有她參演的劇集，必定會吸引無數觀眾的目光。在同期的85後小花中，趙麗穎雖然出道最晚，但她的發展速度卻最為迅猛。她就像是一匹後來居上的黑馬，在娛樂圈這個激烈的賽場上一路狂奔，超越了眾多競爭對手。在娛樂圈這個瞬息萬變、競爭激烈的舞台上，她深知不進則退的道理，因此她從未停止過前進的腳步，不斷地挑戰自我，嘗試各種不同類型的角色，以此來提升自己的演技。無論是古裝劇、現代劇還是仙俠劇、職場劇，她都能輕鬆駕馭，並且都能給觀眾帶來全新的驚喜。2024年對於趙麗穎來說又是一個具有里程碑意義的一年。她憑借在《風吹半夏》中的精湛演技，榮獲飛天獎優秀女演員獎。在領獎台上，她的眼中淚光閃爍，那是激動的淚水，是對自己多年努力的一種肯定與回報。她坦言自己從不許願，因為事與願違。這句話不僅僅是對劇中人物許半夏在創業道路上歷經坎坷、遭遇挫折的一種感慨，更是她自己一路走來的真實寫照。她從一個默默無聞的小演員，一路披荊斬棘，克服了無數的困難與挑戰，才走到了今天的輝煌。她深知在這個世界上，沒有什麼是可以輕易得到的，只有不斷的努力奮鬥，才能實現自己的夢想。
回顧馮紹峰與趙麗穎的婚姻，從一開始似乎就隱藏着一些不和諧的因素。馮紹峰作為一個富家子弟，從小生活優渥，在事業上也一直較為順暢。他像是一艘在平靜海面上航行的帆船，沒有經歷過太多的風浪與波折。而趙麗穎則截然不同，她出生於農村，家庭背景普通。她就像是一棵在荒野中生長的野草，雖然環境惡劣，但卻憑借着自己頑強的生命力，努力向着陽光生長。這種家庭背景的巨大差異，在潛移默化中塑造了他們迥異的人生觀和價值觀。馮紹峰習慣了被寵溺的生活，在感情方面也顯得較為隨意。他的感情生活就像是一本翻開的畫冊，緋聞不斷，每一頁都寫滿了各種爭議與話題。而趙麗穎則是獨立自主、堅韌不拔的，她有着清晰的目標，那就是在演藝事業上取得成功。她就像一位堅定的戰士，勇往直前，不懼任何困難與挑戰。這種性格、目標和價值觀的差異，就像是一道無形的鴻溝，橫亘在他們之間。隨着時間的推移，這道鴻溝越來越寬，最終導致了他們婚姻的破裂。離婚或許對於他們來說是一種解脫，是對彼此不合適的一種承認與放手。離婚之後，馮紹峰的事業仿佛陷入了一段低谷期，他的作品數量開始逐漸遞減，以往那種頻繁出現在大眾視野中的景象也變得越來越少。他像是一顆逐漸失去光芒的星星，在娛樂圈的星空中開始有些黯淡無光。而趙麗穎則佳作連連，獎項不斷。她憑借着自己出色的演技和不斷努力的精神，穩居一線，事業如日中天。她的每一部作品都像是一顆璀璨的星辰，為她的星途增添了無盡的光彩。在教育孩子方面，他們倒是達成了難得的共識。儘管已經離婚，但他們都深知孩子是無辜的，都希望能為孩子營造一個充滿愛的環境。因此，他們經常被拍到一同出遊的畫面。在那些畫面中，他們雖然不再是夫妻，但卻能以一種平和的態度相處，為了孩子的幸福而共同努力。這份和睦，或許是他們這段婚姻所留下的最美回憶，也是他們在經歷了種種波折之後，對彼此最後的溫柔與尊重。他們的婚姻故事不僅僅成為了娛樂圈中的焦點話題，更像是一面鏡子，映射出了當下社會的婚戀觀念。在傳統觀念裡，女性往往被認為應該以家庭為重，將自己的一生奉獻給家庭，相夫教子。然而，隨着時代的變遷，女性的地位不斷提高，她們越來越有主見，渴望在事業上有所建樹，追求自己的夢想與價值。這種觀念的轉變，正如同一場悄然興起的變革之風，猛烈地衝擊着傳統的婚姻模式。馮紹峰與趙麗穎的婚姻破裂，根源就在於他們性格、目標和價值觀的差異。馮紹峰安於現狀，缺乏那種不斷進取、努力拼搏的精神，而趙麗穎則鬥志昂揚，始終追求着突破與進步。這種不同，就像是兩條不同方向的河流，最終無法匯聚在一起，只能各自流淌，讓他們的婚姻走向了終點。這段經歷深刻地告訴我們，婚姻並非僅僅是兩個人的結合，更是兩種靈魂、兩種價值觀的交融與碰撞。只有當雙方在價值觀上保持一致，有着共同的目標與追求，並且願意為了彼此而共同努力，才能在婚姻的道路上共度風雨，攜手前行。趙麗穎的成功，無疑為當代女性樹立了一個光輝的榜樣。她用自己的實際行動證明了，女性可以憑借自己的努力與才華，追求自己的夢想，實現自己的價值，無需依附於他人。在這個新時代，女性正以一種全新的姿態，書寫着屬於自己的精彩篇章。而社會也應該給予她們更多的支持和鼓勵，
讓她們在各個領域都能夠充分發揮自己的才能，綻放出更加絢爛的光彩。無論是在演藝界、科學界、商業界還是其他任何領域，女性都有着無限的潛力，只要給予她們機會與支持，她們就能創造出令人驚嘆的成就。